盒，40，对啊，有40盒，这个一定要缴获哎。走进药局，想一次购买大量感冒药没问题。可以一次买？可以啊，我们有货哈，就帮你。看台湾药局可不可以买到这么多的？是可以啦。是哦。对呀，因为现场如果库存够的话。连续直击3家药局，大量买药没问题，代表感冒成药没有缺货。但药师工会示警，中国呼吸道疫情持续烧，有台商大量购买到中国转卖。上个月增加3成，根据我们药师的回报，现在大量的买有透过小三通的路线，直接转到中国大陆。咳嗽感冒药中国抢得凶，实际到中国淘宝查询，台湾原装贩售的止痛药1盒人民币80元，比国内架上同商品贵上1倍，甚至出现更高黄牛价。在台湾，比如说末端价格100块，拿到中国大陆可以卖到台币500块。如果再增加5成，我们认为药师工会全国联合会要跟食药署来做一个讨论。药师工会紧急启动监控机制，通知各大药局，若发现大量采购，得询问用途再通报。还有药局业者自行印表格，凡是感冒药一口气买到10-20盒，就得填个资作为统计。假设说有一些比较不正常的销售量，所以要跟工会做回报。假设说他一次要买个10盒，买个20盒，这显然不是说是他一次短期就要用完的量。那这时候我们就会跟他登记个资，确认说他这个药不是被滥用或者是不正常使用。中国疫情加剧，又恰逢秋冬病毒爆发季，买药人数确实有感成长。但药师也解释，台湾药物目前供应无虞，请民众不必过度恐慌。镜新闻甘美欣张嘉玉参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